好，今天呢是2019年的最后一天哦，我要来做一下我的所有电玩从2017年呢到现在到底买了多少。那因为东西实在是太多了，刚才大家应该在前面影片刚开始的那段画面有看到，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多，所以呢我会分成几个类别一一的分享跟盘点给大家看。那我们呢现在就事不宜迟，马上进到第一个阶段啦。好，首先第一个来盘点的呢就是主机，是比较新型的主机啦。那这主机的部分呢有 PS4 Pro 一台，那我的 Pro 呢是属于同捆机的部分，接下来呢有台 Switch Lite，另外我其实还有抽掉一台 Switch Lite 啦，但是就不用算它了，我们把价格直接算进来，大约算就好，好不好？因为东西实在是太多了。这两台呢，分别一台是初代的 Switch， 这一台我是买日本的版本，因为当初台湾公司我还没有进来，它的价格是12000左右。接下来呢，还有一台是电力加强版，好不好？老婆大人的主机。所以呢，我的主机的部分的话是四台。接下来呢是复古主机，哎，复古主机都还蛮多的。第一个是 Mega Drive 的，这个不是原厂授权的版本，但是它可以插卡夹哦。另外呢，这边还有两台 Sega 的 Mega Drive， 然后迷你版本的，一台是亚版，一台是美版。美版的我还没有开箱分享给大家，好不好？这两台来说啦，游戏上有一些不一样的差别，然后还有日版的其实也是不一样的差别，但是日版的我还没买。接下来呢，还有一个黄金版的任天堂 FC， 哇，这个也是。都还在里面呢，蛮重的。再来是 PS 的 mini 版本，另外旁边这里还有两台是我在日本买的，mini 版的任天堂红白机跟 mini 版的 Sega 的 Mega Drive， 那这个都可以当成掌机，也可以接电视来玩，还蛮特别的。这个在日本的那个电器啊都会看得到。所以我在复古的游戏主机部分呢，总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台。再来是吸带萤幕的部分，其实吸带萤幕啊，我自己是买了两台啦，其他是厂商寄给我的。目前为止呢，这边总共是有5台，那有一台呢还在家里面，我没有找出来，因为有一台是那个很小很小的，如果还没有看过影片的，可以看这边，我有那个开箱影片。所以呢，这边是5台，可是实际上我的价格就算2台就好了，因为其中2台呢是我自己购买的，就是这一台，然后还有一台是 CBOSS 的，这2台是我自己购买的。那这2台，一台是6000多块，一台4000多块，2台加起来差不多11000吧，我记得是差不多11000，好不好？这是我的吸带式萤幕。接下来呢是我的 Amiibo， 好不好 ？Amiibo 金价几把就没有，开玩笑，开玩笑的，好不好？开玩笑的，不要吓，不要。那我的 Amiibo 部分呢，就是桌上这一些，其实还有一只不见了，应该是2只不见了，然后有一些是抽奖送掉的，那我就以算现在有的好了。因为后面还有2只啦，后面2只那个是借付的，所以跟我没关系。我来数一下，首先这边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，我有18只的 Amiibo 不见的 Amiibo 了，一个是马里奥的医生，跟一个是我记得我买林克，我还要买另外萨达公主，但是找不到，刚才一直找不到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就算18只啊。Amiibo 这边还有2只啦，这边没算到，好不好？还有2只，所以应该现在有20只。接下来是手把的部分，好不好？手把呢就有一点多了，而且很杂。那我也把这个像这个小型的摇杆的部分，也把它当成手把。上面呢，其实等一下还有2个方向盘，我也会把它算成手把。所以我们来算一下手把的部分。那这个上面有放手把的，其实下面就是它的手把盒子，所以我把它算成一个就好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，这里总共有16个手把，有的呢是一组，像这个 Joy-Con 我就是另外买了一组。那有的是 Pro 手把 ，Pro 手把这个还有这种是一组的。其实价格这个手把算是最乱的啦，因为像这个哦。这个是 Switch 自己的，应该是说日本限定的那个 Nintendo Switch Online 可以买的手把，这个是我在日本的二手店买到的。其实我觉得它真的非常复古，所以我把它买下来。但是这价格哦，我记得蛮贵的，好不好？所以手把部分等一下再来想一下那个价格要怎么算。另外呢，还有像这个，这个其实是厂商给我的啦，所以我就没有把它拿进来算了。除了这些手把以外，上面这里还有2个方向盘，所以加起来总共是18组，好不好？这里还有2个，这个影片大家也可以期待一下，准备要来上线了。
再来的是 Labo 还有健身环，然后前面的有太古达人的鼓啦，我是把他们定义在一起。但其实我现在想一想，太古达人这个鼓哦，好像也可以兼手把使用哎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们现在就把它给全部归在一起好了。Labo 跟这一些杂项的东西。Labo 总共有三盒，我总共买了三盒，应该只有一盒是汽车交通工具的那一盒啦，我没有买而已，其他三盒我都有买，然后再加上一个，这个是健身环的部分，我买的价格算还 OK， 2700，当初是比较早买的，然后再来是有两个这个太古达人的鼓，那我们都把它归在 Labo 的价格里面，因为其实这些价格算还蛮平均的，一盒大概就2000块左右，所以等一下应该会蛮好算的。包包呢，其实款式真的还蛮多的啊，而且有一些是比较类似的，像这个大包包啊，它是我比较早买的大包包，然后它是只能够用提的，所以后来呢，我就又买了这个大包包，然后这个大包包跟这个大包包的差别就是在于这条背带，所以呢，这一个就比较受到我的青睐，但是这是个人啊，个人好不好？如果说你喜欢买任何一种包包，想要买哪一样子的，都可以自己来决定，因为大大小小都不一样，像这个也是属于小一点的包包，但也算大，这个比较大一点，但是它没有那么多的保护，没有那么多的泡棉，然后还有很多啊比较小一点的这种单纯放主机的包包哦，也还蛮多的。那我来算一下好了，这边的包包呢有2、4、6、8、10、12个，这边有12个包包。那其实有一些包包我是把它抽掉了啦，有自费抽掉，有厂商给的抽掉，有蛮多都抽掉。这里呢，目前为止就是有12个，剩下12个，好不好？12个包包。OK， 接下来呢是周边的部分。那这周边其实有一点杂啦，所以我直接用这样算的好了。像旁边这里呢，这些都是属于底座的部分，这两个是可以取代任天堂原本的底座使用。但这个呢，是我之前帮厂商开箱的，他后来有出过别的代数跟别的版本，比较新一点的可能对 YouTube 会有不一样的资源，然后就是会有声音跟没声音的版本啊，这个可能大家要注意一下。然后这是我在日本买的，它也是一样可以当成底座使用，我自己有用过好几次啦，是主机没有什么问题就是了，但是这个如果会有疑虑还是自己参考一下。另外上面这两个呢就比较单纯的，他们不能够接 HDMI，比较像平板模式用的支架，然后可以接一些周边在上面。这是任天堂自己出的，超级小一个的，你看我的手这样子的大小，好不好？它真的超小的。这一个是可以把主机接出来的，其实这里有蛮多的啦。然后这个是音效的部分，可以接出音效的部分，真的很多。这个东西我觉得真的很普通，好吧？就是如果有小朋友要玩的话，可以把 Joy-Con 塞进去。最好的好处呢，就是 LR 键会加大，比较好按。再来，这个是小小电风扇，这个在之前也有开箱过了，所以我这边的周边呢，总共有2、4、6、8、10、12、13个。那这周边因为他们的价格比较乱一点啊，再加上呢，有一些我也把它抽掉了，到时候就大约算一下那个金额跟价钱的部分啊。大家最期待的一趴来了，好不好？这一趴呢，就是我的游戏片了。连我自己看的都觉得很可怕。目前为止呢，后面这里啦，我们有先算的一碟是30片游戏，所以这边有1、2、3、4、5、6碟多少？6、3、18，这边180片呢。然后再来前面这里，这个是新的，还没拆封，这有3片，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这边有12片。再来旁边这里还有，2、4、6、8、10、12、14、16、18、19，所以我现在的 Switch 游戏呢，总共有211片、目前为止这边有211片，我记得没有错的话，我有拿一片借给朋友。非常久了，好像没有还的，可能暂时音讯会不见了。那应该是212片啦，不过没关系，我们那片就少了就算了。那其实游戏片呢，有一些是电玩店赞助，或者是厂商赞助，他们的数量呢大概会在可能5%以下，有一部分呢我也拿来做抽奖抽出了，所以基本上我就是还是以这样子来算价格，因为大部分游戏哦，其实我都还是会第一时间自己先去买。那如果说有拿到赞助的东西，有时候呢，我就是会办一些活动送给大家。当然，有些大家抽奖的东西哦，还是我自己出钱的。所以呢，有中奖的朋友真的要好好的来找我领奖，好不好？要找我领奖，这比较重要。
那再来是 PS 的游戏 ，PS 的游戏相对就比较少一点的，二四六八十十二十四十六，我的 PS4 的游戏呢有16片，所以这样子我的游戏有多少片呢、啊？211片加16，227片。好，游戏的部分呢，总共是227片。真的没想到，其实真的有点可怕，没有算真的不知道。一直以为呢，我大概花了20-30万在游戏啦，或周边啊、主机之类的。结果算一算呢，真的是有点爆表的感觉，吼吼，非常爆表。这边有老婆大人就帮我做了一张记录，就是刚才我们在拍影片的时候，有顺便做一个记录下来。首先主机四台，一台10000块，平均10000块来算，所以40000块。复古的主机呢，总共有7台，一台我平均算它抓个2000好了，7台的话就是14000。携带式的萤幕，那2台自己买的呢，我把价格算在11000。Amiibo 的部分呢，有20只，20只平均抓个400块就好了，那20只的话就是8000块。接下来是手把的部分，有16个加2个方向盘，方向盘比较贵，而且手把其实价格哦。有一些可能几百元就有，像那个梁子的可能大概1000有找，可是有一些方向盘啊，或者是有一些手把，他们价格可能要2000甚至到3000-4000以上，所以呢我平均就用2000来算，18只的话是36000。 label 的部分加上健身环还有那个鼓的部分，应该只有一个鼓是比较便宜，1000多块，所以呢我会把它抓2000块，所以是12000。包包的部分呢，这12个的话我也是有的便宜有的比较贵一点，所以我平均抓1000块就好了，1000块的话乘以12等于12000。周边的部分它总共有13个，那这价格浮动实在是太大了，有的要破千，有的可能只要200-300块，我们抓个200块乘13个就好了，我们抓低一点，这样子老婆大家看比较不会，那就是2600块。游戏的部分呢，哇，这个是重头戏的，游戏的部分有227片，一片呢抓1500块来算，227片是340500，吼，这个游戏片的价格我算的觉得有点稍微多一点，其实算到这边呢，已经46100块钱了，将近500000的价格哦。那我再稍微列一些东西给大家啦，里面呢会有一些数位版的游戏是没有算到的，再来呢是有一些 DLC 我可能有购买的也没有算到，然后呢还有月费的部分，Nintendo Switch Online 包括 PSN 的部分哦，这个我也是没有算到的，全部加一加，再加上我活动啦，或者是买一些周边的玩具啦，周边的模型公仔等等的，只要跟电玩有关系的，基本上我应该花有500000上下，但是我觉得是蛮值得的啦，因为投资事业这个角度来看的话，500000块投资一个事业哦，当然是还没加电脑跟相机这部分，算是还蛮便宜的。也在这边呢，先预祝大家新年快乐，都能够有非常非常顺利的一年啦、啊。好啦，那么今天影片差不多到这边就结束了，喜欢我影片的记得在下面点喜欢并且分享，也别忘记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我是罗卡，我们下次见啦，拜。